Hello，大家欢迎你们和乐子频道。今天这一期呢，跟大家分享一个就是换季的一个衣橱。因为现在是四月份嘛，有的地方呢就是很热，有的地方很冷，就同一个地方它也是忽冷忽热的。所以今天推荐几个单款呢，就非常适合这种神经病一样的季节。我先接一下上一期我跟大家说过的这个波兰小众，就是 POS 这个牌子。那上一次呢，跟大家说过他们家的这个背心啊，就还没收的话一定要收，因为像麻这种材质它很难做的这么合身，他们家做的就是真的是非常棒，而且它后面还有一个这个收口的，本身检查的很好，那它再加上它收口的设计呢，就不管你是多胖多瘦都能把你这个腰线卡得特别好。那上一次呢我没有给大家看它配套这个裙子啊，其实这么看呢也没法看，你就得看我上身的这个图片，然后它后面有个大开叉特别好，即便上你看上去它是平平无奇的一条直筒的裙子，实际上不是，它把这个腰啊和这个胯啊都给你剪出来了，所以整个这个腰臀比看起来无比的正常，而且它也是一个过渡裙的设计，长短呢也非常适合亚洲人的这种，像我这种1.63米，特别好。它整个麻呢做的是双层的一个设计，大家都知道麻呀，它其实这个吸汗性啊、透气性特别适合夏天，所以在很多比较贵的老前锋的这些牌子里面，他们在夏天衣服的材质里面也大量的会用到麻。这个牌子呢，大家可以试一试，它不是说贵到离谱的那种牌子，但是也算轻奢。嗯，如果预算够的话，可以试一下这个牌子。然后我们说一下今天我觉得特别特别好看的，我们还是接着说白色啊，就这件衣服。这件衣服呢是一个纽约的小众品牌 Patty Studio 的一个跟苏里的联名，苏里也是一个非常有名的华人的博主啊，非常好看，他应该也在纽约。这一件我觉得他做的非常的用心，就是他们今年夏天好像跟不同的博主，比较有影响力的那种博主都有联名，然后我这边还有其他几个博主联名，我觉得最好的就是跟苏给这个联名。好还不光是好在它的设计，我觉得其他博主联名设计也非常有亮点，但是它的这个明显抓上去用料就是比别的那几个联名用料更好。它这个全棉的设计，然后整个身体主干的部分用的是双面，所以你里面穿深色的内衣也不会露出来，然后在脖子在这个胳膊这个地方它是镂空的，这个设计非常的轻盈，还有一点点的小性感。然后它的这个立领呢，我之前推荐过其他立领的这个白色的衬衫，对吧，有真丝的有其他的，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上一期的小山峰的那两件，也是性价比爆表，而且非常好看，很百搭的这个衬衫。那这一件跟他们不一样的是，它是一个全棉的一个材质。这一件呢，它既可以立起来穿，这个领子弯下去，它就变成了一个 V 领了，也特别好看，整个拉长你这个颈肩的这种感觉，特别适合脖子短的人。如果你脖子短，你就把它弯进去；如果你脖子正常或者脖子长，你可以把它立起来。它这个立领呢，外面再搭一个小香风的外套，也非常的好看。整体上来讲，非常的赞，这个就没有什么缺点，很法式，然后质量又特别棒。它这一套的呢，还有一个开叉牛仔裙，就是类似这种开叉牛仔裙啊，最近不是特别火吗？很多牌子都出了这个开叉牛仔裙，但是我觉得开叉牛仔裙它这条做是最好的，体现在几个方面啊，一个是它这个磨白，它这个磨白呢没有做到太靠大腿边，这样显腿粗，也没有太靠大腿内侧，这样的话显得你个腿不直，它呢就是靠大腿。上大腿啊，然后靠上，显得你这整个腿呢又细又长又直，所以它磨白做的非常有讲究。还有就是它这个胯这个弧度做的就简直完美，当它收回来的地方正好就是我胯结束的地方，开始到腿了，这个时候它没有继续捋着我腿往里走，而是说直接就下去了，这样的话呢显得我整个这个比例就特别的利索。但是呢它底下又没有敞开，就是个 A 字没有岔开太宽，岔太宽的话就会显得人很矮很粗，所以它整个是该收的时候收，该放的时候放，非常完美的一条裙子。前面这个开叉呢，如果按照我个人喜好可以再多开1厘米，但是我觉得它这个呢就是开的是中规中矩，恰到好处，应该适合所有人。如果像我这种暴露狂啊，我就是希望哎再给我来1厘米，我会更开心。这条裙子没有缺点，如果你再找一条开叉的牛仔裙的话，你就收它就行了，别的就不用买了。接下来我们再说两条白裤子，我之前就跟大家说过，有一期在视频里面说过啊，就是这个白裤子不好买，就是这个版型啊、透不透啊、材质啊都是非常难找到合适的。那我之前推荐过一条那个歌利亚的白裤子还不错，好像在去年的某一期视频里面我都忘了。那这一条呢是歌利亚的这个短裤，哇塞，它的短裤就是你里面穿黑色的内裤都不透，而且呢它是那种很清凉的、很垂坠的这么一个质地，很好看，就是型也很好，然后材质也很好。
好，价格也合适，还不透，春夏都非常的适合。所以如果你找一条白色短裤的话，冲这一条就可以了。这是我去年买的，我不知道还有没有号啊，我到时候给你们看一下。然后另外呢，跟它类似的就是这一条是来自于 Patty Studio 的这个白色的裤子，它的裤型也不错，我给大家看一下我里面穿黑色内裤的情况下它这个透的程度。如果你穿完全黑的话它是能看出来的，但是你正常一点的内裤它都看不出来。这条版型呢还是不错，它们俩这个差不多的垂坠感吧。这条白裤子呢，如果夏天还没有白裤子的话，非常建议你收。如果你已经有类似的，你就不用再去买一个同样的，要不然的话你这个衣橱就爆炸了。接下来说这个小坎肩啊，之前我推荐过这个歌利亚的小坎肩，它这个剪裁真的很棒。但是它有一个问题，就是它是全羊毛的，全羊毛的这个材质当然非常高级，但是对于夏天来讲未免有可能会过热。那这一件它就是一个全棉的，我给大家看一下上身的这个效果，因为是全棉的可能会更加适合夏天。就是类似的小马甲，你没有的话你可以任选一个，你是买羊毛的还是买这个全棉的。如果你有的话，同样就是我觉得同样的东西是没有必要没完没了的买类似的啊。说一个就是换季的一个基本款，就是这个白色衬衫，是我前年买的 TOTIME 的一个衬衫。然后这一件衬衫跟 TOTIME 完全是一样的，我直接给大家看一下它的材质，摸上去这个声音你就能感觉到。先说这个平替，然后再看一下 TOTIME， 两件白衬衫我自己的感觉完全没有任何的区别，材质上，那剪裁上是不一样的。 TOTIME 是这种小领，然后它呢是一个大的这种切的这种领，它没有用到一个非常贴合你身材的啪啪的那种软糯的这种棉，而是呢稍微有一点点力度的，这样的话呢整个你看人看起来会更飒一点，它会稍微有一点点它那个支撑度在里面，显得人呢非常的有松弛感。那 TOTIME 呢是前后不对称的，这个呢前后呢是对称的，这两个是不一样的。我觉得这两个你任选一个就可以了，我个人认为这一件的性价比会更高一点。然后说一件我觉得挺好看的一件黑白的这个衬衫，它的所有这个小的扣子呢是立体的山茶花的一个扣子，然后它这个细节做的也非常的好，它是全棉的一个质地，这个地方是绣的也很好看，大家直接看细节的图片。它呢大家注意一点啊，就是买的时候一定要比你实际的号码再大两码。比如说我买的是 XS， 我虽然能穿进去，但是我觉得如果要是买 S 码或者是甚至 M 码的话，我穿上去效果会更好一点。他们家还有一个，就是他们家这个蓝色做的非常好看，我身上穿的就是他们家的这个。然后我在秋天的时候我记得推荐过他们家的这一件蓝色，它的蓝色呢是蓝里面带一点灰调，显得是非常的白，因为蓝色有无数种蓝色嘛，有的蓝色呢弄不好呢就显得你本身就黄皮，会更加的黄，显得人整个气色就不好。但是他们家的这个蓝色做的非常的棒，我还买过他们家那个马海毛的毛衣，你还记得吗？也是很好看。然后这件呢我也非常的推荐，这件虽然是长袖啊，但是像我们德国现在这个季节大概20度上下的话，它穿上去一点儿都不会有那种很闷啊很热的感觉。如果你要说30-40度那可能是不一样啊。然后这一件呢会更加适合夏天，它这个地方呢是有一点露肤度的，然后这个地方是看不见的，虽然我里面穿的是内衣你也看不见我内衣的痕迹在，当然你不能穿什么黑色的，那还是能看得到。然后说两个 cos 的东西，这个我之前好像说过，就是他们家的一个小羊毛的马甲，它这个像小毡子一样，如果是夏天的话可能会过热，但是它的型真的非常的好，就是现在这个季节穿真的是可以搭配短裤长裤裙子都能搭配。这件衣服还没有买的话我建议你们去看一看。还有一个呢就是它今年新出的这个白色这个裙子，这个白色裙子呢看起来平平无奇，穿起来挺好看的，它在底下这个设计呢非常有意思啊，就是它前面开了一个叉，后面也开了一个叉，你站住了这个叉你是看不见的，当你走起来的话这就能隐隐约看到你的腿。我觉得它这个设计呢还就在底下的地方还挺复杂的，后半部分呢也没那么简单，它这个靠斜叉的这种设计呢显得你这个腰呢还是挺细的。这件衣服呢它是一个碎花的小裙子，我觉得不是非常适合我这个发型啊，因为这个还是非常女性化的，而且它在这个泡泡袖的设计呢显得我这个地方比较宽，那当我这个发型是属于那么窄的一个发型的话，显得我这个人的头肩比呢有点夸张，所以它比较适合是长发的女生会更好看一点。它的设计啊你表面看啊就是已经很好看了，它在这开叉的时候它就跟刚刚那开叉是不一样的，跟我之前买过的 Reformation 也不一样。 Reformation 呢就是开叉就是一刀剪，然后你站的时候看不出那个叉，走起来你能看出来，哎，这个东西是有叉的，能露出一个大腿。但是它不是，它就算你站在那边，它那个叉，
他就是很贴心的给你做歪开了，就是你立正也能看到你这个腿线是高的。所以之前我们那种普通的开叉，我经常拍照的时候我就拿大腿要把那个叉给拨开，这样的话呢显得我这腿比较长是吧。但是他这个你不用，你随便什么站姿都能看出你那个大腿，但是呢又不会显得过于暴露，所以这件衣服呢非常的好看，拍照呢也很好看。只是说这件衣服不适合我这发型，这个价格呢是打折之前是$149，所以这一期视频呢我会在今天下面评论里面的小伙伴里面揪出一个人，我们抽一个人送这条裙子。因为我是要到4月17号才能从国内回来，所以那么我们就这个拉的战线长一点，我4月18号抽出了一个人把这个裙子送给你，我估计时间也来得及，正好适合你这个夏天。这一件呢在这个身体部分也是做了双层，所以它也是不透的，你里面穿内衣啊内裤都不用担心是过于暴露，这件衣服设计是挺好的。最大的亮点就是很满足于想露腿的人的那种暴露欲。然后今天给大家推荐一双鞋啊，就是这双鞋。这双鞋呢是我已经买了一段时间了，我之前好像拍照的时候也用过它，但是我好像在视频里没有说过，就是来自于 COS 的玛丽珍这个鞋。这个鞋呢就是里外加上底儿全都是那个羊皮，我不知道底下应该是牛皮吧，反正就是全皮的，整个穿上去就像袜子一样舒服。而且它在前面这个地方做的是像芭蕾舞鞋的那种可以点脚尖的那种平头的，然后有点这种设计你知道吗，这种非常像喵喵一种喵里喵气的玛丽珍小鞋。尺码也非常正，如果大家还没有类似玛丽珍的这种鞋今年夏天的话可以买过来试试。像在欧洲的话 COS 都是免费邮也是免费退的，所以我觉得你们可以试看，我觉得这件还不错。如果你觉得哦我拿过来不行，那你就把它退了不就完了吗，对吧。我们今天视频呢到这就结束了，非常感谢大家的这个支持和观看。如果大家觉得这一天的这个款呢有哪个是你喜欢的，记得给我这个视频点一个赞，因为你的点赞呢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也是我做下去的最大的一个动力，所以非常真诚的感谢每一个观看我视频的小伙伴，非常感谢大家，我们下次见了，拜拜。哈喽大家欢迎你们回到乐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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